2000多年前，释迦牟尼佛向众大弟子讲述了《无量寿经》。佛陀宣称，当末法来临，一切经法断灭后，此经仍注释多100年，以度有缘众生。在《无量寿经》里，详细地叙述了阿弥陀佛如何修行成佛，创造极乐世界的伟大事迹。在无量劫以前，是自在王佛住世的时代，在妙喜国有一国王名为释饶王，常去听经闻法，听法后不但欢喜，而且理解。不久，释饶王便发起菩提心，舍弃王位，出家为僧，皈依了释自在王佛，法号法藏比丘。法藏比丘胸怀大志，眼看众生业障深重，福慧浅薄，加上生命短促，不要说成佛，连脱离轮回也非易事。我如何才能帮助众生脱离苦海？如何才能使大家早日成佛呢？法藏比丘思索了这问题良久，某天终于想到了解决之法。我自己必须先成为一尊十方赞誉的佛，吸引无量众生的瞩目，并建立一个庄严美妙的世界，让众生都乐意往生，再加上一个绝妙的修行法门，以便十方众生万修万人去。但如何才能成为一尊十方赞誉的佛？哪一种佛土最庄严？哪一种法门最微妙呢？不如去请教释自在王佛吧。法藏，你这心愿切实伟大，只要意志坚定，至心求道，成佛并不难，你的心愿也能如愿。请佛慈悲垂示十方诸佛美好的佛土以及庄严净土之法，我必如法修行。于是释自在王佛便宣说了210亿诸佛净土的境界以及不同的修行法门。我现以自在神力变化，将所说诸佛刹土展现在你眼前。释自在王佛运用其圆满的威神力，将十方诸佛刹土一一展现了出来。有的净土黄金为地，有的天月明空，
有的法音不断，清净殊胜之极。哦，我真的看见了各种不同的佛土了，切实庄严殊胜之极。我要将所见过的佛土加以取舍，将所听到的修行方法舍其难而选其易，吸取诸佛刹土中之特色殊胜之处，建立集诸佛世界之大成的西方净土。众多法门中，以持名念佛最为方便。我将以之作为普度众生之法。法藏比丘经历了五劫长时间修行，去无存精，最终构思了其心目中集十方佛土之美好于一身的绝妙净土。于是法藏比丘再回去见佛。佛陀，我已成功构思我的庄严净土，也成就了清净之行。很好，法藏，你已修到心不起分别，已证入无所执的境界了。你以清净心为因，将来所证的佛土也必清净庄严。你现在可宣布你的大愿了。于是法藏比丘在佛与大众之中发下他的48大愿。一，国无恶道愿。愿我的佛土极乐世界没有地狱、恶鬼、畜生这三种恶道，无有造贪嗔痴恶业的众生。上愿实现了我才成佛，若不实现，我不愿成佛。二，不堕恶趣愿。极乐世界中不但没有三恶道，甚至从地狱界等恶道中发愿来生我国的一切众生，受到我的教化，假使他们到十方世界供养诸佛化导众生，也永不再堕入三恶趣，并一生圆满成佛。上愿实现我才成佛，若不实现，我不愿成佛。三，深悉金色愿。我成佛时，十方世界所有一切众生往生到我的极乐国土时，都具足永远不变不坏的紫磨真金色的身体。如上的愿不能实现，我就不成佛。四，32相愿。我成佛时，十方众生往生到我的极乐世界时，都具足32种大丈夫相。如上的愿不能实现，我就不成佛。五，身无差别愿。我成佛时，十方众生往生到我的极乐国土时，容貌端正，身心净洁，都是一样的身相，身形容貌都没有差别，
也没有好丑之分。如上的愿不能实现，我就不成佛。六，宿命通愿。我成佛时，所有生到极乐世界的众生，都能知道自己过去无量劫中多生多世所造一切善恶果报。如上的愿不能实现，我就不成佛。七，天眼通愿。八，天耳通愿。所有生到极乐世界的众生，都能够洞视、彻听、知道十方世界过去、现在、未来的事情。看和听都没有任何的障碍，能力都能达到十方三世无有限极。如上的愿不能实现，我就不成佛。九，他心通愿。我成佛时，所有生到极乐世界的众生都能得到他心智通。如果不能完全知道无量无边诸佛刹中一切众生的心念，我就不成佛。十，神足通愿。我成佛时，所有生到极乐世界的众生都能圆满具足神通自在，得大圆满无有障碍。如上的愿不能实现，我就不成佛。十一，遍供诸佛愿。我成佛时，所有生到极乐世界的众生，在极短的时间内，如果不能到达十方国土，去普遍游历供养诸佛，我就不成佛。十二，定成正觉愿。我成佛时，所有生到极乐世界的众生，都远离一切分别心，六根既然安静，如果不能决定成佛，我就不取正觉。十三，光明无量愿。我成佛时，愿自己的光明不可限量，普照十方一切佛刹，光明绝对超胜一切佛光，胜过日月的光明千万亿倍。十四，处光安乐愿。我成佛时，若有众生见到我的光明，光明照处到他的身上，没有不得到安乐的，自然会以慈悲心来行善，将来必定往生极乐世界。以上二愿如果不能实现，我就不成佛。十五，寿命无量愿。我成佛时，我的寿命无量，国中无数天人身闻，寿命也和我同样的无量。十六，身闻无数愿。我成佛时，国中声闻天人无数，假如一个大千世界的众生都成为圆觉，他们用百千劫长时间共同来计算极乐世界声闻天人二类的寿量及人数，他们如果能算知此二类大众的寿量与人数，我就不成佛。十七，
诸佛称叹愿。我作佛时，十方无量诸佛，假若不共同称扬赞叹我的名号，及演说、推荐、介绍极乐世界的功德和国土的善妙，我就不成佛。十八，十念必生愿。我作佛时，十方众生闻我名号之后，只要以至诚心深信爱好修学念佛法门，并把所修一切善根心心念念回向发愿求生我国，无论他念佛多少，甚至临终称念十句佛号，都能往生极乐世界。如果不能往生，我就不成佛。但是除了犯忤逆罪，再加上诽谤正法的人，他们不得往生。十九，闻名发心愿。我作佛时，十方众生闻我名号，能发起殊胜的菩提心，以清净心修一切善行，奉行菩萨六波罗蜜，不施持戒，忍辱精进，禅定般若。他们的信心坚固不退，又以所修一切善根回向发愿求生极乐世界。二十，临终接引愿。我作佛时，十方众生闻我名号，一心专念，昼夜都不间断。此人临命终时，我与诸菩萨众迎现在他的面前，接引他往生，经很短的时间就升到极乐国土，成为圆满正德三种不退转的阿惟越致大菩萨。以上二愿如果不能实现，我就不成佛。二十一，悔过得生愿。我作佛时，十方众生闻我名号，一心专念极乐世界一正庄严，发菩提心，信心坚固不退转，以持名念佛来培植功德之本，再以至诚心回向求生极乐世界，没有不满愿的。如果这个人过去生中造有极重罪恶，听到阿弥陀佛名号，立即悔改过失，受持经典的教戒，发愿求生极乐世界，此人命中不会再经历三恶道，立即往生到我的国土。如果不是这样，我就不成佛。二十二，国无女人愿。我作佛时，我的国土之内没有妇女，所有往生到极乐世界的女人都与佛一样，具足三十二种大丈夫相。二十三，厌女转男愿。我作佛时，若有女人听闻到阿弥陀佛名号，就能得清净的信心，再以净信发菩提心，厌恶忧患女身，发愿求生极乐世界，此人命中立即转化为男子来生我的国土。二十四，莲花化身愿。我作佛时，十方众生凡是生到极乐净土的人，都是从七宝池的莲花中化生。
以上三愿若不能实现，我就不成佛。25，天人礼敬愿。我作佛时，十方众生听到阿弥陀佛名号之后，就能发起欢喜心，深信爱好念佛法门，并虔诚礼拜皈依，用清净心修习菩萨三福六合三学六度普贤十愿大横之法。他们虽然没有发愿求生净土，他们的行持已获得诸天世人的尊敬。26，闻名得福愿。我作佛时，十方众生如果听到阿弥陀佛名号，升起欢喜心，深信爱好，如果没有发愿求往生，在他寿终之后，也能升到尊贵家，得诸根无缺、相貌圆满的大福德果报。27，修书圣行愿。我作佛时，十方众生闻我名号，欢喜信要，礼拜归命，虽然没有发愿求往生，但是来生还能继续修学念佛法门。以上三愿不兑现，我就不成佛。28，国无不善愿。我成佛时，在我的极乐世界里，不但没有不善的事，连不善的名字都听不到。29，住正定聚愿。我成佛时，十方众生往生到我的极乐世界，都同心同德，住于正定之聚，一生决定成佛。30，乐如漏尽愿。我作佛时，生到极乐世界的众生，永离一切烦恼，心得清凉自在，所受的快乐无比殊胜，如同漏尽比丘。31，不贪寄生愿。我作佛时，往生极乐世界的众生，对于世出世间一切法，不再升起分别，对身体也不会再起执着的念头。以上四愿不实现，我就不取正觉。32，那罗延伸愿。我作佛时，往生到极乐世界的众生，都具足无量善根，所以得金刚不坏的身体，具有非常坚固的体力。33，光明会变愿。我作佛时，往生极乐世界的众生跟佛一样，身顶都有光明照耀，具足成就圆满智慧，获得如同佛一样的无碍辩才，为众生演说诸法。34，善谈法要愿。我作佛时，生我国者，都能契机契理地演说诸佛深密精要的佛法，就是演说这部《无量寿经》，以真诚言语身形示范化导一切众生，所说言音犹如钟声一样传播很远，能警觉众生
断恶修善，离苦得乐。以上三愿不能实现，我就不取正觉。三十五，一生补处愿。我做佛时，十方世界所有众生往生到极乐世界，都能究竟证得一生补处等觉菩萨的果位，决定一生成佛。三十六，教化随意愿。我做佛时，所有众生往生到极乐世界者，究竟必定得到一生补处，除了他们欲实践本愿，凭着坚固弘誓愿力教化一切众生，使众生对于佛法都能发起清净的信心，劝导他们修学觉悟的行为，进而修学普贤菩萨十大愿王，求愿往生极乐。这些菩萨即使示现到他方世界教化众生，也不受轮回苦报，他们或者示现说法身份，或者示现听法身份，或者示现神通利益众生。无论示现什么身份，教化什么法门，都能以种种善巧方便令众生随意修习，最终目的都是为了引导众生往生极乐。菩萨的弘誓愿没有不圆满的。以上两愿如果不能实现，我就不成佛。三十七，衣食自治愿。我做佛时，一切众生生到极乐世界，精神物质生活所需，如饮食衣服种种供具，都能随自己心愿现前，没有不满愿的。三十八，应念受供愿。我成佛时，一切生到我国者，如果要想供养诸佛，十方诸佛都能应他们的心念接受供养。以上二愿不能实现的话，我就不取正觉。三十九，庄严无尽愿。我做佛时，极乐世界一切万物庄严清净，光明华丽，形状色彩殊胜奇特，真正是微妙到了极处，是无法称说衡量的。极乐众生虽具足天眼，对于国中万物，如果能分辨出它的形状色彩、光明相状、名字数量，以及能总说出者，我就不取正觉。四十，无量色数愿。我做佛时，极乐国中有无量光明彩丽的树，它们的高度有的百由旬，有的千由旬。道场旁的菩提树高达四百万里，在极乐世界的菩萨当中，虽然有些是善根劣的，但是他们对这些宝树的庄严都能了解知道。四十一，树现佛刹愿。我做佛时，极乐世界的众生想要看到十方诸佛国土的人事物等种种庄严，都能在宝树行间看到，好像从明洁的镜子看到自己的面相一样。
以上两愿不能实现，我就不成佛。42，彻照十方愿。我作佛时，所居住的极乐世界广阔无有边际，庄严清净，光明晶莹得像镜子一样，能彻照十方无量无数不可思议的诸佛国土。十方众生如果看到极乐世界的光明，都能升起稀有殊胜无上的菩提心。如果此愿不能实现，我就不成佛。43，宝香普熏愿。我作佛时，从极乐世界地层到虚空，其中所有的宫殿、楼观、石榴、花树，以及所有的一切万物，都是由无量的宝香和合而成，宝香气味能普遍熏及十方世界。一切众生只要闻到极乐世界的妙香，自然身心清净，修学佛所教导的种种殊胜清净之行。如果此愿不能实现的话，我就不成佛。44，普等三昧愿。我作佛时，十方佛刹中的所有菩萨闻我名号，就能随即证得清净三昧、解脱三昧、普等三昧，也自然能掌握一切法的总纲领，能安住在念佛三昧中，一直圆满成佛。45，定中供佛愿。我作佛时，十方佛刹中的所有菩萨闻我名号，就能住于正定，常在定中供养十方无量诸佛，而且不失定意。以上两愿如果不能实现，我就不成佛。46，获陀罗尼愿。我作佛时，他方世界的菩萨们听到我的名号，就可证得永离生死之法，脱离十法界，证入一真法界，同时能掌握一切法的总纲领，对一切众生契机契理宣说妙法。47，闻名得忍愿。我作佛时，他方世界菩萨们闻到我的名号，身心自然清净欢喜，得如佛一样的平等住，以菩萨的心行利益众生，自然具足佛果功德的根本，立刻获得音响忍、柔顺忍和无生法忍。48，现证不退愿。我作佛时，他方世界所有菩萨闻我名号，就能圆满证得三不退转的果位。以上三愿若不实现，我就不成佛。法藏比丘所发的愿，愿愿庄严净土，愿愿济度众生，并在每发一愿后皆说。若不尔者，誓不成佛。过后，法藏比丘生生世世实践其愿，常以四世供养一切诸佛和众生，并广修六度，
自利利他，福慧双修，于无量劫中累积了无量无边不可思议的功德，终于圆满成佛。佛号阿弥陀，又名阿弥陀佛。阿弥陀佛的威神光明是一切佛中最尊贵的，当佛的光明照耀十方佛国时，没有一个角落被遗漏。不单释迦牟尼佛赞叹其光明，十方恒河沙数诸佛亦都出广长舌相，赞叹其威神光明不可思议。慈云灌顶大师曾说，当一切金忏都不能忏除的业障，最后还有一句阿弥陀佛能将之忏除。本师释迦牟尼佛于无量寿经上更将阿弥陀佛比喻为光中极尊，佛中之王。这种赞叹真是赞叹到了极处，所以一心称念阿弥陀佛，便能得到十方三世一切诸佛之所护念。阿弥陀佛以无量寿命救度三世众生，在空间上以无量光明摄取十方众生，这正是所谓的光明遍照十方世界，念佛众生摄取不舍。故此阿弥陀佛亦名为无量寿佛、无量光佛。其庄严美妙的佛土名为极乐世界，位于娑婆世界西方。过了十万亿佛土之后，极乐世界内没有三恶道，人人思一得一，思十得十，一切自然具足。极乐众生都具足金刚不坏紫罗金身和佛的三十二种相好，身形和佛一样，光明庄严，无二无别，悉同一类，寿命也和佛般无量无边。众生没有高矮美丑之分，人人心地清净平等。极乐世界内也没有妇女，人人六根清净平等，而且广大无边，气候温和，凉爽舒适，地势平坦，所有宫殿皆由七宝所造，皆会放光。宫殿的色彩更能随心而转变，众宝各放无量光明，辉映透彻。空地上
排列着一行行由七宝合成的宝树，树上覆盖着柔软七宝合成的罗网，上面垂挂着宝铃，华美灿烂。叶中更有千百种光色图案，绮丽夺目。微风吹来，如百千种乐器同时演奏，壮丽非凡。光中化现出黄帆宝盖，宝盖中化现出十方诸佛刹土，还有无数莲花池巨大如海，池底皆以金沙铺地，七宝所造。池水皆由八功德水所合成。何谓八功德水？一、纯净无染；二、清澈凉快；三、甘美可口；四、水质清软；五、润泽；六、安和；七、除饥渴；八、长养诸根。池水的小波浪缓慢回流，转向注入，发出美妙音声，更能广演法音。这些莲花有的白色白光，有的红色红光，有的黄色黄光，莲花都巨大无比，皆会放光，微妙相结。有的拥有八万四千片花瓣，放出无量色彩。花瓣间有百亿颗摩尼珠王，各放千种光明，极为壮丽。这些宝莲全是法藏比丘累劫修持愿力所成就的，也是将来我们往生之花胎。谁在此世念佛学佛，七宝池中即长出莲花一朵，将来往生时在此化生，如人精进念佛，莲花便会长得庄严，所放光芒也愈强。如改信他教或停止不念，莲花即暗淡无光，慢慢枯萎。空中有无数奇妙杂色之鸟，时刻宣扬佛法，此鸟全是阿弥陀佛为使法音不断而变化出来的。空中常奏天乐，时刻飘落无数的天花，缤纷无比。万物皆会放光，无需日月，自然光明，而且香气弥漫，
芬芳无比。极乐众生寿命与佛一样，无边无尽，永不再退转三界六道，所以都能在此生中修成佛果。阿弥陀佛光明无量，普照十方。常与观世音菩萨、大势至菩萨为众生宣说妙法。阿弥陀佛成佛已有十劫，佛土上已有无数菩萨、罗汉等弟子为众生说法。极乐世界虽远，只要此生念佛不断，信愿往生，临终时一心不乱，与佛心相应，阿弥陀佛与诸圣众自会前来接引，于一瞬间往生西方净土。法藏比丘凭其愿力，成就了极乐世界，为宇宙众生提供了一个庄严永恒的修行场所，让一切众生都能发愿往生。愿一切众生皆能时刻念佛忆佛，往生西方极乐世界，成就永恒生命，永不退转。阿弥陀佛。南无大慈大悲本师释迦牟尼佛，三称三拜。南无大慈大悲阿弥陀佛，三称三拜。南无阿弥陀佛。不必礼拜，但恭敬念去，跪念坐念立念皆可，至少百声千声万声，以个人功夫忙闲而定，只宜由少增多，不宜由多退少。南无观世音菩萨，三称三拜。南无大势至菩萨，三称三拜。南无清净大海众菩萨，三称三拜。最后念回向文，愿以此功德庄严佛净土，上报四重恩，下济三途苦，若有见闻者悉发菩提心，尽此一报身，同生极乐国。礼拜而退。尽一口气念南无阿弥陀佛三到七声，共念十口气，再念回向文，一拜而退。这是为很忙的人想的方法，费时不过五分钟，坚持每天早晚去做，万不可间断。有佛像就面向佛像去念，
没佛像就面向西方去念，闲时可加念阿弥陀经一卷，往生咒七遍，赞佛偈一遍。平时行住坐卧时也可随意念佛，佛不离心，心不离佛，口念心念都可。但要注意的是，在厕所和睡房不可念出声，以示恭敬。念佛法要：念佛时要万缘放下，不可胡思乱想，把六字洪名从心里升起，从口里念出来，再从耳里听进去，印入心中。必须想清楚，念清楚，听清楚，才能得到感应。